好，我们是绝代双 Q， 我是大 Q 宗岳，我是小 Q 维林。今天有没有发现维林哪里不一样？看不太出来。有没有看到我今天没有？哦，赶快盖起来。这个就是我原本的眉毛。对，其实现在很流行一种眉毛叫做雾眉，就一直很想要来试试看，因为我这样每次出门都要用画的，需要用眉笔，还要用眉粉画，其实蛮麻烦。我们今天来到新竹北的。芝安工作室，而且这边环境超美的，超漂亮的，所以我们就来这家试试看，说到底雾眉是什么样子，跟看维林有眉毛，知道会长什么样子吧。我今天的身份就是小帮手，我可以帮你。不行，我这样我的眉毛可能会毁了。好啦，那就来试试看，就来看维林怎么弄眉毛吧。我们的超正老板娘，哇，她叫做杨琴。我今天是帮维林雾眉的雾眉师，对，我要跟她一样有很正的眉毛，对，每天起床就不用担心没有眉毛。对，看这边，我先拍一个术前照，那这个留底照的话，就是我不会外传。我们先上舒缓，那等一下要等30分钟，对，等一下就比较不会有痛感。先试试看有没有吸收这个舒缓的药效，会有感觉吗？我好像只听到夹子的声音，是对，是没有感觉，眉毛完全麻掉了，对，会麻掉。有幅度比较好，对不对？哪一个是有幅度？现在就先帮你做定位，那我们布完之后眉形才不会上下两边不一样。每个人都有专属的特调色。每个人都有专属的特调色。对，因为依照每个人的肤色发色不一样，要做搭配。所以现在已经开始了。对，开始了。所以你没感觉了？有。什么样的感觉？就被针刺的感觉。然后会痛，但还可以接受，再把它舒缓一下。那这样回去的时候还会痛吗？不会，只要停止操作就不会痛了。维林有很奇怪的姿势在雾眉。有人要求我说，他雾眉的时候帮他按摩脚。现在左边已经完成70%了，换右边。睡着了，帮他盖了被子，进入准备睡觉模式。我觉得老板娘真的非常非常有耐心，雾眉要一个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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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刺满整个眉毛的面，大概是多少针啊？没有，几百万针。一次雾眉都2.5个小时，2.5到3个钟头，那超级有耐心，很厉害，快完成了哦，很期待看到成果，耶！以后不用画眉毛了，又不是你不用画，你这样讲对我是很丑，不会啊，很瘦，能够双下巴还好了，没有双下巴哦，赞哦。
现在要尝试帮我试。一日雾眉师，我的生命就交在你手中了。好了，我准备好了。哦，我要戴。好紧张哦，为你雾眉。历史性的一刻。有耶，那个声音有哦。你手腕弹起来的感觉。再更弹一点，好。很难耶，其实真的蛮难的，真的专业。这个有耶。你接着弹。有。会痛吗？有。我好像有那感觉来哦。你的体验时间已经到了。那你觉得有两个人误有有不一样？姐姐误的比较快，而且她的那个声音不太一样，那个姐姐声音比较惨。弄好了。但现在不是完成啦，是因为他在帮我把剩下的颜料先敷一下，这样比较上色。沙发好舒服哦，可以坐在这边一下午。就是使用棉花棒，然后加咸水，然后大概是这个力道，感觉把下面的代谢物给带出来的感觉就。完成了，真的很自然哎，超级自然的。我有没？而且建成超级厉害的这一段，建成好自然哦，好厉害哦，耶、yeah, ，真的很自然呢，眉毛了，哇、oh, ，很赞呢。老板娘说，那个一个礼拜后会更自然，因为现在颜色比较深。对，就是有些人他可能会有结痂，就我还不知道会不会有结痂。要保养好就不会有结痂。对，掉了之后七天之后就会非常自然。对啊，哦、oh. 嗯。之后大家可以在 IG 上面看我分享，就是七天后会长什么样子。要长起来就不用画眉毛了，起来之后就很开心。然后其实大家可能对雾眉会有几个疑问啊，就是可能雾眉会不会痛？然后我觉得雾眉会有一点痛，但是不会到说什么，不会到超痛，它就是很像在拔你的毛一样，拔你的眉毛的毛一样。然后就是它，但是它就是一直搓，一直搓，一直搓，一直搓。而且痛了之后，它会帮你敷那个舒缓膏。对，舒缓膏就让你比较不会痛。然后你的眉毛都还是会在，它不会动掉你的任何一根眉毛。之后颜色掉之后，你的眉毛都还在。然后雾眉会不会就是碰到地雷？假如碰到地雷的话，可能就是你找的店家可能不适合，或是店家的技术不够成熟，才会踩到地雷。但其实基本上都是蛮安全的，因为像我们这家，它使用的器具都是抛弃式的，就是全新的哦，是完全新的，然后打开来用的。对，然后用，所以也不会有说什么感染啊这些的问题啊，也在过程当中也不会流血啊，或是也不会有任何不安全的行为。然后我觉得这个店的环境也是让人感觉很舒服。对，其实整体来说是很放心、很安心的。对对对，而且老板娘很亲切。对啊，所以在做的过程当中就蛮好的。嗯，真的蛮好的。而且这边沙发好舒服哦，坐在这边快睡着了。我们会把这家店家的资讯啊，还有其他相关的连结放在底下。对，然后就是我们有一个特别的优惠哦。对，就是如果你看了我们这支影片，然后你再去，因为我们下面有放连结，你只要去这家直男工作室的 IG 追踪的话，然后还有再去按他们 FB 的赞，还要订阅双 Q 的频道才有，哦、这是双 Q 专属的。对，双 Q 专属的，来这边做纹绣项目的话，都有九折优惠。对，所以大家可以赶快来，无期限九折优惠。哇，那今天雾眉就这样了。觉得我要雾吗？我帮你雾。我帮你。好啦，喜欢我们影片记得按赞、yeah, 分享、留言、开铃铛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疼？有。会痛吗？大家看我的眼睛被中医压成这样。有。我好像有那感觉来哦。啊，不要了。你的体验时间已经到了。